跟我讲话。我问你是不是8338咯？8338它是 SQ 来的。等下你做那个机你就懂了咯。但是因为这里因为当时录的号码跟放的东西跟 SQ 放的东西不一样嘛。所以现在8338啊，它前面它的就是放是属于 SQ 的咯，其他的号码它就放那个 scoop 这样咯。所以它还没有开始，它还没有说放那些什么确定啊、红光啊这些。对呀，它只是放那个 SQ 而已。12.9 scoop 也有一架聚光灯他写聚光灯你们直接到关灯去了。你同佢哋一齊係咪？嗰日你哋去飲茶都係咯。入邊飲啊？全部入去啦。你已經見到晒嗰啲人啦。係啦，其他全部到晒啦。所以你哋而家全部喺晒一齊咯。好啊。拜拜，一齊祝福你，拜拜。好，陣間先咯。See you，take care。